我是上一次来垦丁呢，是2020年，真的是这3年的时间我们都没有过来。以前的话呢，我们家有一段时间是每年会来一次垦丁，包括像带我爸妈来垦丁玩，然后带我姥爷呀、我姥姨呀，就是来台湾环岛的时候，我也带他们来垦丁玩。我记得我妈来垦丁的时候，我妈说了一句话，老姨也说过哦，我姥爷也说过啊。对啊，哎，我还真就我不太知道，我姥爷说过，他跟你讲的。对啊，小 Q 怕水，没关系，怕水就算了。带他看就好了。去碰碰看。他是开心的宝贝，他在笑，你看。哟呼，没关系，没关系。嗨，大家好，我是阿丹，好久没坐在这儿跟大家聊天了哈。我们现在是在环岛当中。原本预计的话是机车环岛，对不对？好多朋友都知道，我们预计了就是这样8天7夜的这样的一个机车环岛的旅程。哇，从2020年我们就开始期盼这一趟这个机车环岛哈，但是因为疫情不就延后了吗？那么今年的话呢，就是在我们出发的前早上，出发的早上。我们之前的话做了很多很多准备，都是为了机车环岛，包括我们穿的呀，什么防晒衣呀，什么带的呀，像给我们家宠物狗狗就是，给它剪了毛啊等等的哈，所有一切的准备，包括我的机车去保养，因为我的机车10年了，125的，就是我老公总是怕它出问题，然后又换轮胎，换了什么传动，什么皮带。然后刹车皮，哎呦，总而言之大修了一下，可能除了车架没换，就是可能该换都换了。然后没想到在这个出发的早上，就是因为下雨的问题，我老公担心说，发现东部啊会连续下好几天雨，那出于安全考量，我们改了汽车旅行。哦，对了，汽车旅行的话呢，我要加一句哈，就是这两天的话，老公你把那个风扇给我。好，这里。这两天的话，也有朋友看到我在汽车上面，我用这个风扇哈。这个风扇的话呢，这个是去年我6月份我就买了，然后我们家先自用。那后来的话，就是有网友朋友看到我在汽车里面用，因为我家那台汽车10年了。我当时买的话呢，买的算老公的算阳春版，对不对？对。我们家买的算阳春版的，然后就是它后面的话并没有冷气孔，所以说后面的人的话真的是冷气你就算是吹到4，后面的话也没有很快的热，很闷。所以说我们家从去年6月份就买了这台电风扇之后，因为它是无线的，它是充电式的，你知道吗？它充电式的，然后就带着很方便。它这个大小的话我觉得很刚好，因为我家有好几个那个小的电风扇，那个风很大吧，但是没有办法说吹，就是带动这个车里面的这个流通，这样空气的流通。所以说我们家这个的话就会卡在我们这个汽车前座这边哈，就这样吹，后边的话很快一下就凉风就过去了。然后呢，很多朋友去年就问我，那我就把它开了团。今年一样，今年的话这几天就有朋友又开始问我，我还没在用呢，可能南部有一些热了吧，还是去年已经买了的朋友就又开始问我说，阿丹今年这个可以开团吗？那我问了厂商呢给我回复是说，给我今年的这个粉丝的价格吧，就是还是1680，好，但是呢他们后期会涨价，涨1780，贵100块。哎呀，100块都可以买一个鸡腿便当了，没必要浪费这个钱。所以说如果想买的朋友哈，这电风扇夏天你绝对用得到，这一台你买了绝对不会后悔。好，很多朋友的话去年买完之后跟我分享，他们的用途是有拿到厕所去用的，然后有给宠物吹的，哦，走到哪儿提到哪儿，然后呢还有什么，像我家在车子里吹，像我家的话呢也会在房间对着墙角吹，因为它是 DC 循环扇，它是 DC 循环扇，那可以把这个房间的冷空气迅速带动，这样比较省电，对不对？然后还有什么，给小孩带到宿舍吹，然后也有朋友带到公司去吹，真的很方便。现在的话还是1680，阿达版链接的话就放在我这个评论区的这样的置顶的部分吧，大家可以去购买。好的，一年山水的，这个是大品牌哈，山水的，然后它有一年的保固，这我就不多讲了，非常实用，我家从去年6月份用到现在。好，那我就继续聊说我们家这个环岛这一趟旅程哈。我会把这个做民宿的这个部分，我会把它再重新集合，因为我觉得我订的都超级划算。有这个民宿，这可没有什么业配哈，都是阿丹自己花钱的。只不过阿丹纯是想把这个我订的民宿，我觉得说我订的很划算，然后呢又可以带宠物的，我想说分享给大家。那我订的地方的话呢是台南，
然后垦丁、台东跟花莲，我就定那四个地方。那我第一站停的台中是住朋友家，最后一站的宜兰的话呢是回我婆婆家住，所以说就是我定的中间这一段。那我会在后面跟大家分享哈。那我今天跟大家聊哈，就是我很久之前了，哎呀，我妈我爸，其实我妈很多年都没来台湾了，因为以前照顾我外婆，我外婆失智了，就在沈阳照顾我外婆。所以说我记得我带我妈来台湾那一年，应该是我女儿我在台湾的办酒席的那个时候，我妈我爸就来过台湾了。所以说陆续后面的话，他们几乎那时候是每年都会来，然后我也会回沈阳去探亲这样。来到台湾之后，那肯定带他们就是沿路的吃吃玩玩的，那肯定是必来的一站。包括后来的话呢，我老爷呀跟小阿姨呀来台湾环岛的时候，我也带他们来了垦丁。我妈特别有意思，我妈来了垦丁，去了那个我们去的是白沙湾，因为南湾这边的话好像水上运动比较多，然后白沙湾那边的话呢，就是我们往年去的感觉哈，就是水上运动没有那么多，比较适合就是可能在海边游游泳这样。那我爸是因为中风之后他的腿脚不太好，所以我爸没有办法下水，他就是连去踏浪都没办法，因为浪一打来他站不住。然后我们想说搀扶着他吧，你知道那种东北老头的倔强，就是他又觉得说的啊，不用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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扶着，就是他又不想说示弱，就给大家看好需要已经女儿搀扶了这样，所以他又不想这样，那他就没有办法在那边就是踏浪。那我记得我是给我爸爸租的阳伞哈，老公租的太阳伞，然后呢我爸就坐在那儿，还给我爸买的瓜子跟椰子哈，老公对买的瓜子跟椰子，我爸就嗑瓜子啊，然后吃喝椰子啊。我跟我女儿还有我妈妈，哎，我们一起有下到白沙湾里边去游泳，这样在玩水。我妈玩得很开心，因为水真的很干净，很干净。我说实话，没有来台湾之前，因为我也没去其他地方，海南的什么的我就没去过哈。就是没有来台湾之前，我们东北的一些海岸，包括像我之前去的什么大连呐什么之类的啊，包括像一些未经太开发的这种小岛，其实跟台湾这个海岸都不一样。就是跟垦丁这边的海都不一样，真的跟这个什么巴士海峡都不一样啊。这边的话呢，白沙湾真的沙滩是白色的，然后细沙，然后海水呢是蓝的，我的妈呀，我一想我觉得好开心，怎么那么美。那我妈说一句话，你知道我妈说什么，我妈说你们这海咋不行呢。那就是我跟我妈，我们以前去过一个大连，就是还没有被开发过度的这样的一个小岛，它还没有变成一个旅游胜地。然后呢我们去上去之后的话，就是住在这种像农家乐呀，像现在说就是民宿这一种，一日三餐，因为一个小岛你也没有办法去别的地方吃饭，就是一日三餐，他们这一家公里全部都是海鲜啊。那个海的话，海岸线的话就很怎么讲，腥臭的味道，虽然说它没有被过度开发，没有说很脏哈，因为人去过旅游的人去过的话可能就会有一些垃圾什么的，但不知道为什么就是腥臭。所以说我妈来到台湾，来到垦丁，第一次到垦丁的时候，我妈就说你们这海咋不腥呢。老姨来的时候也这么说啊？我老姨来的时候也这么说的、哎，我还真就忘了，我还真就忘了，我不知道我老姨跟你讲的。对啊。哦，就是你看我们那边的话，就普遍的印象就觉得说，哎呀，这海怎么就是不腥，就是我们那边的话是有一点味道的，说实话。但是我也不懂，我没有去过很多很多的海边哈，因为沈阳的话算是一个内陆城市，可能我们能去的也就是比较近的几个小时就会到的话哈，不像台湾，你说啊，我们几个小时就可以到这么美丽的海边。像太平洋的话，我也超级喜欢，干净，那海的颜色真的美。但是台湾海峡这边的话就没有那么美了，但是也没有腥臭啊，也没有什么垃圾，只不过它的海水的颜色就不会像巴士海峡呀，不会像太平洋这边那么美。然后到宜兰那边，我们又比较常去的就乌石港，可是乌石港的话就是黑色的沙子了，也是不一样。但是我总的来说都是干净的，没有腥臭的味道。这是我们家刚就是我们家有人来台湾的时候哈，就是对台湾这个海边的第一印象就是哇，海水怎么这么漂亮，怎么没有什么腥臭的味道哦，是这样。我是每年我之前的话，我们家其实很喜欢来垦丁这边度假。就是我只要看到好像椰子树啊，就你开在路上那种感觉都完全不一样，对不，老公？对啊，就是你开在路上面呢，然后像我这次来的话呢，不是很巧，就是阴天。如果说哦有太阳的时候啊，然后那个阳光从这个就是椰子树下面洒下来的时候，哇，你都感觉说好美，很舒服。那好了，那我就不多言了吧。我这趟旅程的话呢，后面还有台东，然后花莲这样。
那我就再把这个沿路上的我的一些所见所闻跟我们家认真做的这个什么叫什么攻略哦，认真做的这个攻略的话呢再分享给大家，好吃好玩的一起带给大家。那我们就接下来路上见了。哦，对，我再补充一句，有的人可能觉得说到垦丁的话呢消费真的很贵，我这次的话真的是打破了这个印象。我觉得在垦丁的消费的话呢是风险由人，你想要多贵的钱你都花得出去，但是呢你想不要铺张浪费的去花的话，其实中等的价位啊，包括你可能辛苦一点，像今天因为我们昨天去极南点的时候啊，遇到一个大哥，他是一个人的机车环岛。那大哥老公有比我们大几岁，看起来50多岁的样子，对不对？哦，50多岁，大几岁而已。大哥拿着自拍杆，因为在极南点他帮我们拍照，我就跟他聊了几句。他说他是一个人的机车环岛，他骑155的机车。哇，真的，我超级期待我们家的机车环岛旅程啊！这一次的话呢，先用开汽车探探路。朋友们说我探探路，对对，我们家也这么想的，先探探路，把这些景点呢、路程啊都过一遍。哦，以后的话对这个机车环岛会更有信心，是这样。那我觉得这个大哥的话，他的费用就更精省一些，因为我们问他说住哪里，他说他一个人的话就住一些胶囊旅馆呐、然后他台南订的也是600块的民宿。我就说哇，真的是风险由人，看你要怎么玩。好了，那我就聊到这儿了。喜欢阿达影片的朋友就点赞、订阅、开启小铃铛，我们下次再聊吧，拜拜。